这个换行稍微有点问题啊，看着好奇怪，最后就一个字儿。我那个上来呢，先解释一下，就是为什么我这个话题看起来比较奇怪，就是好像跟技术没有太大关系，又有点关系。我先介绍一下背景，可能大家就会明白这个意思。我这个团队呢叫做 xCloud 云原生，它是在联想集团内的一个团队。那它的职责呢分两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联想自身的云原生的所有的技术的支持，从运维到架构的治理。那一层呢，就是我们在去年2022年6月份自己发了一个混合云的品牌，就叫做 xCloud， 云原生是其中的一个产品线。所以呢，我们有着两个双重的身份。今天呢，主要的话题是针对我们第一个身份，也就是在联想这样一个跨全球的、跨各种各地的、然后跨时区的这么一个企业里面，云原生的技术到底怎么样在一个 IT 里落地。所以这件事情呢，我们是从一个甲方的视角去看我们的这个云原生的各项技术是怎么帮助我们这些 IT 去更好的治理这些业务。OK， 这一页呢，咱们先介绍一下联想的背景。首先，一般我在这儿会开个玩笑，我们不是美的良心企业，我们是真真正正的爱国企业。因为大家经常说什么这个总部在美国之类的，这个完全是网上瞎传的。联想的总部就在北京，我就是在总部工作的。而且联想的大量的业务其实都是为了服务咱们中国的这些市场、我们的用户。那这里面有几个关键的数据啊，首先呢，这数很多，我就点几个比较大的。我们有10亿的全球的用户，因为联想自己本身又做服务器，又做各种这个消费级的终端设备，包括了笔记本，都是大家比较熟悉的笔记本、ThinkPad 啊、小新等等的，也包括了我们的这些手机、服务器等等的，都是由联想自己的工厂生产的，所以有35家全球工厂。那我们每年呢，有1.5亿的智能设备的出货量。然后呢，因为这一些都是制造业的属性，所以我们有一点特别重要的，就是供应链。我们在供应链那个全球供应链25强里边排第9名，所以这个业务特别的复杂。那在这个这么大的业务之下呢，联想的 IT 它不是一个传统的小 IT。所谓传统小 IT 是什么呢？帮大家解决一下装个操作系统，帮大家解决一下这个工薪系统、什么请假的系统。我们不是，我们从我们联想自己的延产供销服务，每一个生命环节都是由我们这个 IT 的去解决里面的问题和承担里面的所有的研发运维的任务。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在全球的布局，从这儿就会引出我们这个多集群的话题。我们联想呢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这么个体系，全球82000的这个全球员工，那分布在全球各地。那我们的数据中心呢，也是有这个20多个不同的那个私有云的数据中心。那这20多个私有云中心呢，主要部署在像咱们的中国，然后美国，还有欧洲。那这一下呢，其实覆盖了大部分的区域，但是有一些区域是覆盖不到的，所以我们就会需要有16个公有云的专区来保证我们的覆盖率，让我们的业务、我们的应用离用户更近。那在这么大的布局之下呢，我们最大的一个诉求就是，我们都有大量的不同的 K8S 集群，大量的不同的 CICD 的集群，有我们的这个代码管理的集群，都是要分布在全球不同的位置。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这个信息，就是我们有2700家的不同的应用，来服务于刚才说的延产供销服务整个这个制造周期里面的每一个环节，所以这个体量很大，所以我们作为一个这个云部门，压力就会非常大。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整体的心路历程。最早一段时间呢是1998年到2015年，这个时候呢经历了几个比较大的变化。特别早的这种上古时期呢就不在这儿展开了，但是我们要去 highlight 一点，就是我们在2000年初当时有个比较著名的事情，收购 IBM 的 ThinkPad。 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收进来的是不光是 ThinkPad 的这么一个品牌，同时要从 IBM 收来它对应的所有的 IT 系统，它整体的 IT 的管理方式和对应的这些业务的研发和业务。那这个对我们来说当时就是挑战是巨大的。怎么讲呢，那个时候我们连自动化、连标准化都没有，而且云维工程师只有几个。肉眼可见的是，我们作为运维去面对研发团队的时候，从10几个研发团队一下就涨到了数十个研发团队。
那我们当时就会有一个趋势非常显而易见，我们会因为每增加一个研发团队就要增加相应人数的运维人员吗？我们会因为增加一些业务系统也要增加运维人员吗？那这个时候这个运维团队可能就大得没边了，数百人的运维团队，这个在行业里边任何一个位置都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第一步在那些年代先做的是自动化运维平台，把每一个运维工程师手里边的这些这个自动化的脚本，然后这些他们需要去做的操作都集中在这个平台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做的就是标准化，因为你要自动化，第一步要先做标准化，我们把这些所有的东西都标准化。这个第一步先解决了这个小的问题，就是我们不会再不停地增加运维人员去支持大家，但是依然还是有很大的这个差距。那么刚好在2015年的年底，我们跟红帽接触了，那我们这个时候红帽给我们带来非常先进的，当时非常先进的 OpenShift VR， 那时候还没有 K8S 这个2014年差不多，还没有 K8S 这个概念，还是 Gear Cartridge。如果在座的有比较这个比较悠久的经验的这方面的，那它其实已经有了容器调度的这个雏形。那个时候为我们开拓了很多的眼界，我们开始在 OpenShift VR 上跑一些这个我们的业务。后来2015年的时候 OpenShift V3 出来了，让我们一下看到了这个行业应有的未来是什么样的。 OpenShift 是我们非常好的老师，所以我们当时毫不犹豫的就上了 OpenShift V3， 上了一些业务系统上去。但是因为刚才我们看到年前有大量的不同的数据中心，有不同的研发团队位于中国、美国、日本、南美，那这个时候 OpenShift 在这个版本里它有着极好的前景的这个发展，它有非常好的 CICD 的能力，它有极好的这个 K8S 管理的能力，但唯独欠缺的包括多集群管理的能力和在企业里面技术站治理的能力。所以在这个时间节点呢，我们就发现了人员协作管理成本特别高，这个后面我们可以去具体的展开，当时有很多这个痛苦的小故事。所以在那个年代呢，我们决定了 OpenShift 能用 Kubernetes， 我们自己应该也可以。所以在2015年的底，2016年初，我们开始基于 K8S 做自己的这一层就是 PaaS 平台，把它封装按照我们整个这个按照我们这个制造业的 IT 的方式去把它治理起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开发了这个叫做 Verse 的这个平台，基于 K8S， 帮助我们去解决刚才那些问题。那同时呢，我们也开始了 DevOps 平台的构建和我们微服务平台的构建。DevOps 是这样，当年因为今天重点不在 DevOps 和微服务，我就快速过一下。DevOps 因为是大家分散的工具链，那大家首先第一就是用户体验不一致。我做一次研发，从需求分析到设计到最后等等上线，大家要登十几个不同的平台。这个用户体验非常差。第二呢，就是这些平台里的数据不打通，甚至连登录都没有打通，没有办法做端到端的分析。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呢，就把上面搭了一层平台，先把认证打通了，把里面数据打通了，用户体验也打通了。那最终呢，得到一个额外的好处，也是这些年大家关注的，就是研发效能的治理。我们因为抽到了所有 DevOps 的这条环节里面所有的数，抽到我们 DevOps 数据湖里面。把这个数据库里面的数据呢再进行分析，就可以做这个我们研发效能的治理。那微服务平台也是，当时在这个阶段，我们就像我们所预测的，在这个阶段我们从几十个面对的业务的研发团队一下暴涨到了300到400个，有内部的，有外部的，有这种总包形式的外包，有人力外包形式的外包，有联想自己内部的研发。那这个时候他们每一个人都要搭自己的这些组件，有人一看，那时候在联想里边数百套，有的甚至连自己的这个，他们自己的这个认证都没加。大家要知道的话，我从社区里下的有人一看编译一下上线，我只要知道这个 IP， 不需要任何认证，我就可以登录到管理页面上。所以我们当时呢，把所有的微服务集中到了一起，用数个集群来支撑不同的位置的不同的这个环境，比如生产啊、测试、开发的。那集中到一起呢，用我们加强过的这个安全，加强过的这种服务追踪能力，做成了一个微服务平台。最后用这三个平台来支持当时300到400个不同的团队。那后来呢，就到了2019年再往后了，我们开始去沉淀一些管理经验，因为大家也知道，面对这么多研发团队，
那他们每一个团队使用的技术栈不一样，管理方式不一样，甚至连他们去分的职责，他们的责任模型都不一样。那我们就要重点说怎么样把这300到400个团队都管理好，让他们的技术栈在公司层面是透明的，让大家都知道什么人在什么时间跑了为什么业务，跑了什么东西。那我们就在这个时间呢又增加了这个技术上，增加了中间件客观侧，这个还有我们自己的整体的 PaaS 平台。那听到这儿可能会比较枯燥，而且今天我的话题可能不会展开太多太多的技术，因为更多的是关注到咱们的这个治理层面。就是换另一句话说，就是联想在云原生这条路上，在不同的科技上点了奇怪的方向，但是为作为甲方视角，我们觉得是有必要的。OK， 那在刚才的这一套这个历史背景下呢，我们选了一个系统作为这次故事的这个主角，这是我们刚才3700个系统中的其中的一个，叫做 CIS Consumer Internet Service。 这个名字其实特别好理解，就是联想所有的对智能设备的这些系统都在这一套平台里面，包括大家所熟悉的电脑管家、软件商店、浏览器，我往这个浏览器里面去推这个广告啊，或者是推一些信息，还有对每一个安卓设备，因为在中国这个推送的服务没有谷歌，所以都是各个厂商自己负责的，我们的推送也在这上面。从这个背景去看呢，我们很容易就分析到他们的业务特征。首先呢，面向 consumer to C 的，那它的并发量极大。那第二件事呢，就是因为主要是以推送和这个消费场景的管理为主，所以呢它的流量呢是有高峰有低谷，而且高峰的时候可能会非常非常高。那所以呢我们当时呢，我们去接手这个系统的时候，它其实已经研发了一段时间了。当时有几个问题，它没有用我们的这个云原生平台之前呢，首先自己搭的都是物理服务器，跑在联想内部。第二，没有这样，它自己也没有什么弹性的能力。那联想自己去买的这个数据中心里面的流量呢，其实是非常贵的。那它自己呢又没有用虚拟化，它自己的弹性能力，它自己的这个可迁移的能力也都比较弱。然后呢，另外还有一大堆的安全问题。所以我们当时呢做了一些事情，来帮他去改善当时的这个情况。我们做了什么呢？首先，我们在数据中心里拉了一条专线。这个运气比较好，我们当时租的这个数据中心和阿里云是在同一个这个边界的，所以这一条专线呢成本也会比较低，和阿里云去打通。那做这件事为什么呢？首先第一件事是为了灾变，第二件事就很关键了，是为了我们的流量。我们回想一下，联想自己的数据中心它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买流量会非常非常的贵，但是因为我们是自己是一个硬件厂商，我们的计算资源会便宜。但阿里云上会反过来，阿里云的是流量会比我们便宜，但计算资源一定会比我们贵。那所以我们利用了这个特色，做了多集群的治理，让应用同时运行在阿里云和联想自己的数据中心里面。那当出现业务高峰期的时候，我们会通过前面的智能 DNS 把流量导到阿里云上面去，或者是我们有一套系统是来识别这个突发的异常流量，比如说受到 DDoS 攻击，这个比较显眼的系统就总会遇到这种情况，也会把流量就切到阿里云上，用阿里云自己本身的扛 DDoS 的能力和它比较大的带宽把这部分扛住。那当回到业务低谷期的时候，因为这个业务很有特征，在中国的业界肯定没有人去看广告或者是被我们推送信息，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流量和计算都缩回到联想自己的数据中心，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节省大量的资金。那另外呢，就是在一些极端的情况下，比如说联想自己数据中心当掉了，那我们是可以用这个阿里云上那一套实力，因为数据没有全在那边，我们可以扛住大部分的业务的这个非正常情况的这个运行。那所以这一套呢，其实又就是用我们刚才这个二次管理平台里面多集群的能力，是把我们的 CICD 对接到两边不同的 K8S 集群上，那 K8S 都是由我们去自己去生成的。这是 CIS 在这个业务层面，那我们再去看一下当时还有一些什么问题。这个其实就跟刚才我们看到的那张图里边的就是联想的研发业务的这个飞速增长有关。当一个运维团队面对着大量的研发和业务团队的时候，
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不可能用不停的加人的方式去支持他们。就像刚才讲的，我们从十几个面对十几个研发团队到几十个到数百个，那这时候我们不能那没边的加人。所以呢，在我们这里边最核心的呢就是自服务这套体系。这套体系呢会为我们带来很多好处。首先我不知道在座的有没有做运维的，经常会大半夜被叫醒说我的系统出问题了，性能问题你帮我看监控，应用问题你帮我看日志。对，因为很多很多企业里边运维和研发的这一条这个隔开的线呢，往往会出现这种这个责任模型不清晰的这个地方。因为部门不愿意把这些权限开给研发，那研发一旦出问题呢，又要责备这个运维部门，还要去大半夜套起来你，让你去看看，帮我看这些东西。所以呢，我们要把自服务这件事情放在平台上面，让这些业务研发他们自己能看到他们日常所需要的所有的运维的服务。那剩下的我们就只需要很薄的一层这个运维团队来支持这上面的平台，我们就不用再去面对那些那个业务团队了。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在最早的联想，那大家做一个业务的时候往往是纵着切一刀，为大家形成一个这么个项目组。那这纵着切一刀会切出什么呢？上面的业务团队、中间的运维团队和下面最下面的这些操作系统、存储、网络、服务器安全等等的这个基础设施团队。那首先下面这些人也没有那么多人去支持那么多项目，那就往往出现一个这些项目的工程师支持数个项目，很容易就乱掉了。所以呢，现在这套架构呢由平台去对接各个研发团队，那由这个运维团队统一对接下面这些团队，那这时候责任边界就很清晰了，工作的这个方式也会变得非常的明确。那这个时候我们现在在联想因为已经不是高速发展期了，我们的研发团队已经退回到了大概300个左右，200-300这个一直在变化。那我们其实只需要两个全职的工程师去支持上面这些业务研发团队就够了。那同时大家还记得我们去年发布了 XCloud 的这个品牌，我们也对外销售。那这个里边有一个很著名的例子，我们为中国最大的电池销售企业搭建了完全一模一样的一套体系。那他们面对着数十个研发团队的时候，这个运维团队的这个位置只有半个工程师就支持了他们所有的业务。所以这套体系呢是在我们这边经过数年的验证发现在 IT 里面是比较高效的，并且这个成本低廉的。那接下来就是在这套体系之下，我们就要有对应的责任模型，帮助大家去在各种不同的情况下这个面对这个组织之间的关系。做运维的经常会遇到这种什么情况呢？我觉得这肯定有共鸣，就是研发团队突然跳下来，我生产出问题了，那这个一定是你的问题，因为我在测试系统的问题，或者是这个东西出了性能问题，出了安全问题，两边先扯皮，扯完皮扯清楚了再去把问题解了。但这个其实是特别消耗精力，并且对我们的业务没有任何帮助的。所以呢，在刚才那一套平台体系之下呢，我们就做了相应的责任模型，作为业务研发团队应该做什么，作为我们的这个平台运维团队应该做什么。这一套职责一旦清晰了，扯皮的事情就变少了，运转的速度也会变快了。这一部分呢是针对我们自己去做的，那到了不同的企业可能有不同的组织架构、不同的业务的划分方式，那我们一样可以按这一套责任模型呢去落地，帮大家去解决这种研发运维之间的扯皮的问题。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动力，就是上云原生这件事情，在很多咱们刚才各位老师的技术都非常非常的强，在技术型企业或者是这种 IT 作为主营的企业里面，学 K8S 完全不是问题。我们默认不会 K8S 的人怎么会来我这儿呢？但是在像联想这种传统企业里面，非 IT 主营企业里面，让研发人员去学 K8S 学 Docker， 这个对他们来说其实是蛮大的门槛。而且我们换句话说的，如果让这些研发人员去学 Docker，或者是任何一种这个那个容器技术，然后再去学 K8S， 一周之内绝对能学会。但是他如果让他的技能能在这个生产的环境里保证了性能、稳定性、高可用和安全，那这个其实是需要很多年的磨练和沉淀才能做到的。所以让每个研发团队自己去做这些事情，把这个云原生化这件事情都去做的，它成本是蛮高的，而且不太现实。所以我们做平台的时候的第一大使命呢，就是降低大家使用云原生的门槛。那我们怎么做呢？
上面呢就是使用开源工具，我刚才讲的那个例子，你要去学习，要做很多的步骤。那在我们的平台里面，尽量的把这些东西都做到最简单。我们把所有的需要做的事情呢，都融合到了一套这个我们管它叫服务模板里面去。那这个东西呢，在整个公司内，我们就用固定的一些模板去做这种治理。那这一套呢，其实一方面是节省了各个业务团队的时间，另一方面还解决了一些潜在的风险。因为我们现在开始大量的接触这个制造行业等等行业的这个不同的客户们，这个里面还有好多有意思的故事。比如说我们之前在一个制造业的这个中小型的客户里面遇到什么问题了呢？他的研发人员可以去在 K8S 部署他的应用，这个没毛病，这个肯定是可以的。但是呢，因为刚才说的责任模型不清晰，在这个管理的上面呢也不清晰，研发人员是可以制定自己的这个 resource 的 limit request 的这些的。那研发人员跑了一个 Java 程序，先写了个4GB 内存，哎，跑不下，一怒之下写了个40G， 跑起来了，蛮高兴的。这个人就这个迁梯走人去干别的活了。结果还不到一天，他们的整个的 K8S 集群开始一台一台齐齐的大。咱们做技术的可能很容易就理解这个意思了，因为 Java 这个东西，它是随着业务去这个增长会不停的增加它里边的内存的使用量，而且如果做的不好的话，它机械做的不好的话，它不会往下降，所以呢，它那个业务里面真的就是增加到40G 了。但是从运维角度会发现有问题，因为他们下面的虚拟机就32G 内存，这时候你会发现了，它这个东西增长到了32G， 就把这台弄得承包了。K8S 就会把它调到另一台机上，一会儿又承包一个，那整个集群慢慢就荡下来。有朋友在笑，这种事情在好多传统企业里边其实挺常见。那这种事情呢，在我们这一套里面就不会再让它出现了。不同的业务在不同的这个场景里面用多少资源，我们要给它做好限定，根据它不同的业务的场景，那在这套模板里面都给它限定好了。那还有另一个故事，在另一家也是制造型的企业里面，他的研发人员在整个流程里面是可以自己去制定镜像的。那他就去，当时他们要做一个叫做 Airflow 的东西，那他就直接从不知道什么网站上拉了个镜像，也跑起来很开心就走了。过一段时间，运营商给他们公司打电话，说你们的公司里面有挖矿的流量，这个如果你们再不关掉挖矿流量，我就断你们的出口。然后他们就傻眼了，查了很久，才发现那个非官方的镜像被黑客植入了挖矿程序，这也是职责不太清晰，在整个这个研发和运维流程里面的这种，引起的这种问题。所以我们在设计这一套里面呢，就天然的先把这一部分屏蔽了。研发人员该关心什么？业务研发人员他的 KPI 就是我在尽可能短的时间里完成我更多的迭代，完成我更多业务场景的研发。运维人员才应该关心这些。所以呢，我们在这一层呢做了这种服务模板的模式，在整个企业里边，我们所有的需要用到的技术栈，这包括了我们的这个所有的 deployment 的定义，所有的这个 CRD 的定义 ，operator 的定义，我们都把它预封装好。那这样的话，在一个企业的 governance 的角度、治理的角度，会发现我们的所有技术栈在 IT 的层面是完全透明可知的，什么人用了什么样的环境，是在什么版本上。在这个平台上一目了然。这个在联想有个例子，大家如果还记得的话，大概是18还是19年，有一个 NGX 的版本，它出现了这个严重的漏洞。那个时候呢，我早上第一时间就接到安全部门的电话，他说什么呢？就是文杰，我给你一周的时间，你能把全联想的这个 NGX 这个版本都找出来。我说你不用，你等会儿电话别挂，我现在就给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所有的都已经在固定的模板之内了。那安全在惊讶之余的第二个问题就是，那我需要让这些人升级，而且要以最快的速度去升级，你能让他们多久升级完？我说这个事儿我没法给你承诺，但我能给你承诺的是什么？我们会为他做最新版本的这个服务模板，我们自己封装的这一套，那由他们自己去选择自己可以升级的时间。因为我们想一下这个背景啊，联想是一个全球的企业，不同的业务位于不同的时区，那时区里面的高峰和低谷是不一样的。我作为运维部门，如果一刀切全给大家升了，一定会有业务影响。所以我们在这一层的自服务的层面做好了升级的模板，让他们在页面上自己点，自己通过灰度或者是金丝雀等等的方式去更新到新版的上面去。那这一件事情呢，在联想差不多用了一个月就做完了。
后来安全就跟我去聊这个事儿，说的确还是要有智力，就很赞同我们这个想法。他从别的公司来的时候，往往这种事情在一个传统企业非 IT 主动企业里面，这种升级的事情往往要经历半年，从找出来谁该升到去给那些人去说服他们去升，再到这个为有一些可能系统还比较麻烦，还要申请这个预算等等的，到最后办完一定要半年以上，而在联想只要一个月就做好了。所以这套体系其实在联想还是有所管理的。OK， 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治理层面所做的事情，可能没有太多的技术细节，但是这个和我们在一个企业里面怎么管理这些技术落地还是比较有关系的。OK， 这个是我今天的这个主要内容，大家看有什么问题吗？请讲。你好，我想问一下，就是客户在接入这个 S 然后的过程中，我们是如何去介绍这套方法的，以及如在这个 S Cloud 的这个落地的过程中，比如一个传统企业，那如何让客户接受这套方法的，并且是让整个的营销部门、业务部门去来配合我们去实施这个过程？这个其实我们一般都会从两个方面去做，一方面呢就是具体落地的时候，一方面是让大家知道就是缺乏智力的原生落地的时候遇到的这些门槛，我们已经趟过了坑。我们有一整套的这个逻辑和这个方法论的介绍，类似于轻咨询。这些趟过的坑实实在在都在发生，不光我们家发生，我们遇到的各种传统企业都会在发生。而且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沟通了大量的企业，会发现越上过 K8S 的人，越在这里边趟过坑的人，就越容易理解这里边的痛苦。那第二件事呢，就是我们这些平台在落地的时候，其实这些东西、这些方法论是依据着平台去设计的。这个平台只要落地了，大家再把规范用上去，那自然就会帮着大家把这一套东西都落在这个企业里。当然，这会存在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不同的企业里面的组织架构，比如说研发团队和业务团队和这个运维团队的关系是不一样的，或者是说他们之间的职责模型是不一样的，这个都是有可能发生的。所以我们在平台的这个设计的后期呢，就做到了一些像这个叫做那个合作模型里面，这个责任模型里面的这种这个低代码的可拖拽的形式，那为这家企业去做定制。我们也不用说为这件事情去找一些研发人员专门为你去制定这个流程，在里面都是可以自己定制的，这样的话是比较灵活一点。哎，客气。你好，我有个问题。请讲。OK， 后面再提问我们奖品了啊。因为我奖品忘了。不要奖品。我只是先说一下。我有两个问题，就是第一个是关于这个自动扩容那个，然后刚才您说这个你们这个服务是一是在阿里云，还有一个是在联想自己的机房。对对。然后它这个切换的话是怎么切呀？是自动切吗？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是自动加那个人工的结合的，它有一些长首先它的那个架构上是通过前面的 DNS 去做的，那它结合了一些监控的能力，所以把一些常见的场景，比如说异常流量和可预测的这种高峰流量的这件事情呢，这个是结合了我们另一款产品是 AIOps 的那个监控再加分析的能力去做到。另一个呢就是告警。有一些非预测情况的，这个可能需要人介入的，会告警到我们的运维工程师，他会根据这个就是非预测情况，就是非预制情况的这些情况去手动的去切这个流量，所以是那个结合的。哎，那我想针对这个问题再深入问一下，就是你说这个切，假设说你们这个服务，白天应该是流量大，晚上流量少，对吧？对。那也就是说白天的时候主要是在阿里云。然后晚上的时候就切回到联想自己的机房。如果是这种场景的话，假设你白天的时候你得在那个阿里云那边弄一套这个 K8S 的集群，在联想又弄一遍那个集群，那这不花两份钱吗？你这要走。这是好问题。我们是两层结合的，一层是我们有一个定时的任务，就是来扩缩我们这边集群的大小。当晚上退回来的时候，那边的那个 K8S 就会缩到极小的这个状态，让它保证正常的可运行。另外一层呢，我们也结合了这个我们自己的那个自动弹性扩缩容的这一套逻辑，我们没有直接用那个 HBI， 我们用自己的一套逻辑，让它在
异常的出现的时候，我们也能快速的弹出来一部分。当然，肯定它不如这种这个定时任务这个来的更加这个更加快速一点。就是说，在两边的话，你最少都会保留这个 K8S 这个基本可运行，基本可运行。对。然后到晚上了之后，一是你们那个另一个产品 AIOps 来管这个切，对。或者是发这个流量告警了，然后这边再来切。对对对。那这个主要是用哪个？那个 AIOps 它好用吗？还是说必须得这个人为介入啊？还是？那个。有，我看看啊，现在这个比例差不多是7:3，就是自动和人为介入，因为已经运行了很长时间了这套系统，所以人为介入的这个情况是越来越少了。切的时候是一下都切吗？还是慢慢按流量？有逐步切的逻辑。啊，逐步切。对。啊，好，我还有一个，好，感谢哈。我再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刚才您说的那个啊，40G 那个内存那个啊，那个事儿。我想问一下，咱这个平台，因为这个，你说这个，你们这个是完全不让这个开发他们来这些，假设 K8S 那个亚模件里边定义这些 resource 或者 memory 啊，或者 CPU 什么，这个他们是完全定义不了吗？还是说这套亚模件必须得是你们这个运维人员来写？首先这个运维的就是所有的这个 manifest 对那个研发是可见的，但并不是每一件的那个。它不能直接编译我们的样本，而是我们都界面化，它能做的事情都是我们在表单里控制过的。那所有的，那接下来一个问题就是回答的，这些所有的 manifest 文件到底是由谁管？嗯嗯，在联想其实是由这个研发由运维团队去管的，研发团队没有资格也没有能力去在里边去添加这些 manifest。 当然这个没有能力可能过于绝对啊，它比那些很强的团队，但是呢我们并不会让很强的团队在里面过度的发挥，所以呢这个是让研发团队失去一些灵活性。那这一部分这一刀全都切到运维团队。那假如说比如说我们的那个运维团队现在有一个新的需求，他跑一个新的模板进来，比如说我们现在最近正在做 WSO2， 那这个时候我们作为运维团队会和他们坐在一起来一块儿去商定需要用什么样的基础镜像，用什么样的 manifest 能给他们开放的一些参数放在界面上，那我们做完以后就是一套全新的服务模板为它去服务。所以这个我们的服务模板这个目录是不停地在扩的，根据他们的需求。那这个模板对于开发来说他们只能看但是改不了。是的、啊、因为还是那句话，研发团队业务团队他们的 KPI 更多的是要专注于他们自己业务场景的部分、啊、那他们对这层的需求往往都是一次性的或者是很长期才会改一次，所以我们用这种合作模式，用平台的运维团队一次性的为他们建好这个模板和以后的逐步的模板的迭代，来减少他们的负担和他们犯这个出现那个操作失误的风险。那要说这个程序的话，你假设 memory 多少啊，或者这种的话也是运维来负责吧？对，我们给他能开给他多少，这个是我们在这个模板里面预置好的。啊，他就不会去超出这个底下的资源的能超出的部分，他也不用关心到底跑在哪台机器上。好，谢谢，谢谢，客气。OK， 我们还有几分钟时间，我最后一个，好吗？啊，不好意思啊，我问一个就是非技术层面的问题啊，就是这个 LERS 系统在国内大概有多少地方，或者说国外有、海外有没有？然后比如说你们的。竞争对手大概是就这个，如果作为一个产品来卖的话，可能从你的竞争对手是什么？然后还有就是说，它适合多大规模？就是比如说太小是用不到的，多大规模的企业用这个？非常犀利，非常犀利。而且你的问题其实我老板常常问我的。对，我就想知道这个市场上的这些东西。嗯，是这样。那个在联想里面呢，我们现在有几十个这个客户。那因为联想自己本身的销售体系的这个关系。所以呢这些主要还是覆盖在交通、教育、制造和医药这些客户里面。我们也因为不能透露细节，因为这个需要我们市场部门再去回答这个部分，我毕竟是产研部门。那这个也是跟我们联想自己销售体系现在的这个客户的关系，我们的市场的覆盖有关系。所以呢现在这个而且我们只销售了一年，所以这个量可能没有特别大。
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竞争对手是谁？说实话，这个我也问了我自己好久，就是这种技术战治理好像并不是大家所关心的点，因为咱们的这些友商们大家能力更多的是说把技术这一层做得更好，所以我们好像是因为自己是自己的甲方，所以关注的点跟大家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关注到了一个就像刚才说的一个那个技能树的奇怪的分支上。但是现在看起来这个奇怪的分支无论是在我们自己还是我们卖出去那些客户那儿是非常受欢迎的，所以其实我们可能并没有太多的竞争对手，因为底下如果是 venture， 底下如果是 openshift， 我们一样也能治理，所以更多的是帮助大家，我们更多的是有这个合作的这个能力。体量不大，因为这件事大家看到的它属于上面治理层，下面有多少集群或者下面跑每个集群跑多大其实并没有特别要求，所以你自己的 KDS 有多大我们其实不太在乎，我们更多的是帮你把上面治理层去做完。但是这个牛也不能吹得太圆满了，因为不同的企业真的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举个例子，就是我们的企业的 IT 人数就打粗略来说，比如说达到500人以上才有可能用的这个。哦，那我知道这个问题了。的确，小企业是用不到的。比如说，这个企业里边只有一个那个 KBS 集群，那这个时候其实大，然后研发团队可能也只有这一个，那大概率方面这方面是用不到的。那大家可能用各种各样的 KBS as a service， 再加上自己的这套治理体系，就可以支持上。但是当你面对到5到10个研发团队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一点应接不暇了。那这个时候这一套体系就可以用得上，所以它没有一个确切的数据，那就看咱们这个整个底下的这个运维的和研发的这个支持的这个痛苦难受，这个难受的程度在哪。我们卖过的最小的这个企业是大概5个研发团队，那么他们支持起来就已经有一些痛苦了，所以这套过去以后真的是帮他们解决了很多压力。